你不要乱来！你别乱来！我警告你啊，我出人命的！哎，不要乱来！这么疼，要不要去医院啊？ 陈娟，我觉得你变了。你以前百分百相信我的，现在问都不问我，反而直接怪起我来了。你不知道小莫是什么人？他杀人犯，杀过人的。你把他留在身边，多危险呢！那你知不知道？我之前遇到流氓，多亏小莫救了我。有这事儿？所以每次出门总是觉得不太安全。你怎么不跟我说呢？你忙，我不想让你因为我的事情担心。 我可以帮你找保镖，那也不用找那个叫小莫的。他对你有所企图。<笑>你是对我没信心，还是对你没信心啊？我对你有信心啊，我对他不放心。我觉得情侣之间最重要的是信任，就像你和丽丽，你们俩成天出双入对的，我怀疑过吗？那可不一样啊，我跟丽丽可是清清白白。 我发誓，不用发誓，我当然相信你们了。哦，对了，你怎么知道我们在这儿啊？那不是巧的吗？不怪你，要不是你一直搞事情，林岩怎么会把小莫给弄回来啊？成事不足，败事有余。这个林岩跟小莫的关系肯定不简单。 你说，这肖莫到底是什么人呢？他是林岩他爸以前的特助兼保镖，表面上长得人模狗样，还是国外名牌大学毕业的，实际上就是个地痞流氓，嗜血好动，据说参加了国外的雇佣军，在中东。 还杀了一整个村子的人，双手沾满了鲜血，这么吓人！也不知道这两年这小子混哪儿去了。关键是他对林岩是一直念念不忘，之前好不容易才让林岩把他给开了，要不是你把他给整回来，这萧默在，指不定又出什么岔子。烦死了！ 那就再次麻烦马董多多关照了。爷爷，董事们都已经在会议室了，我们过去吧。好。哎，你只是个小保镖，这是高层会议，你没有资格参加。我怎么可能？ 这一次的交易资金量涉及到巨大，它会严重影响到我们林氏的未来。那如果说我们林董没有和腾飞达成协议，那
我会大义灭亲，我会代表董事会要请我们的林董主动从位置上退下来。舅舅，恐怕要令您失望了。今天召开董事会，是因为腾飞已经答应把地卖给林氏，但我拒绝，因为我发现那块地它有问题。那块地的中间有一个祠堂，村民们坚决不能拆。如果我们买不下那块地，就盖不了楼，相当于把林氏的十几个亿扔进了大海里。这块土地有严重问题，不能买。另外，我一直好奇腾飞为什么这么看重马成军。调查后发现，腾飞背后控股公司是一家外企，而这家外企背后还有一家离岸控股公司，这家控股公司的老板就是马成军。他以极低的价格买入一块废地，转手再以高价卖给林氏，合情合理把钱揣进自己的口袋。如果你买了，等于白白送钱给马成军；如果你不买，他就会找理由把你踢出董事会。舅舅，啊，这么严重的问题，你没有发现吗？我身为公司的执行董事，犯了这么严重的错误，按照公司的规章制度，你是要被开除的。这个业务不是我谈的呀，是马总谈的。哎呀，我未来的大外甥女婿啊，你做事情怎么这么不小心呢？啊？要不是我大外甥女儿，她明察秋毫，火眼金睛的，及时发现了问题，不然的话，我们林氏就要跳入到这个火坑里头，对不对？算了，毕竟没有造成真正的损失，但这件事情一定要问自己。开除我？嘘，林言说了，腾飞这个项目是你引进来的。把你开除了才能跟董事会交代啊。我都是按照你的意思去办的。对了，没有错。不过为了咱们俩的大计划，你要忍。小不忍则乱大谋嘛。啊，哎呦，而且你不是说了吗，这段时间工作很辛苦，正好趁这个机会给自己放个长假。好了，乖了啊。太让我失望了。陈俊，怎么能这么对李李呢？这次要不是因为妍妍，我绝对饶不了你。李李，是项链没事吧？李李，你别太生陈军的气了，都是我的决定。妍妍，我们可是最好的姐妹，能不能不要开除？我知道你都是为了公司好，可是犯了这么大的错，我没办法向董事会交代，而且就因为我们是最好的姐妹，我更不能徇私了。不过我知道李李这么好，一定不会生我的气的，对不对？以后有任何的事情随时联系我，只不过今天我还要开会，没办法送你了。沈俊，你别太生李李的气了，帮他收拾一下送他回去。好吧。预备开始。从今天开始，正式欢迎我们的林岩董事长回归林氏集团。爸爸，你看到了吗？这是我回归林氏的第一步。总有一天，我会完全的夺回林氏，属于我们的一切。
trapped inside. No place you can run and hide. Looking for a light that'll stay on. You'll be safe and sound. I'll be right there when you're falling down. Rest your mind, 'cause I'd walk the fire, carry the flames, even in sorrow and all the pain. You'll be safe and sound. Yeah, I'll be around. Yeah, I'll be around. I can sit in the sun. I can sit in the sun. Just here to listen. I'm just here to listen. I'll stay with you till you feel like you again. You'll be safe and sound. I'll be right there when you're falling down. Rest your mind, 'cause I'd walk the fire, carry the flames, even in sorrow and all the pain. You'll be safe and sound. Yeah, I'll be around.